hardly 啊，几乎不 hardly。我们先学这个 hard 是努力的、辛苦的啊，还有这个硬的啊、困难的，这有三个意思。这个 hard 加上 ly 就是几乎不、几乎没有。hard 这个单词我们通过读音也能记住它，喝跟的，对吧，喝跟的，然后中间几个 R 这个也可以先记这个卡片 card 啊，这个卡片为了卡片把这个 C 改成 H 就是 hard， 对吧，为了 hard 再加上 ly 就是 hardly。好，看下一个 ，ever， 任何时候 ，ever， 任何时候，曾经啊，这个主要意思是曾经。hardly ever 就是几乎没有啊 ，hardly ever 几乎从不，几乎没有 ，hardly。